好，另外一道呢，我们 Fanny 要跟大家分享的是非常有趣哦，我们台湾人很喜欢吃，客家人更喜欢吃的是个咸猪肉。今天 Fanny 的做法，我觉得是蛮有趣的，我们大家来看看他怎么做这道咸猪肉。对，那因为近几年其实台湾非常就是流行吃温沙拉，因为其实在国外温沙拉非常少，但是因为台湾人觉得说这个单吃这个沙拉的话有点太冷。其实温沙拉在日本非常的流行，啊，因为日本老年人非常的多。对。啊，那为了让这个老年人他，因为我们蔬菜里面有很多新鲜的这些酵素啊、营养成分啊，经过烹煮之后，它的营养成分会流失，所以如何让大家爱上这个沙拉哦，哎呦，真的是绞尽脑汁哎。对。那因为其实这个咸猪肉现在其实取得是还蛮容易的，对。那我们其实不管是市场还是说各大的这个量贩超市，其实都有在卖。但当然你要自己做也是可以，对。那我们在煎这个咸猪肉的时候，要记得我们还是要加一点油。为什么呢？有人说这种五花肉它已经带油，为什么还要加油？这叫做借油来引油。意思是说，像是我们在煸猪油的时候，我们还是会加一点油下去炒，这样它在煸的过程中会比较快，那油也比较好容易出来。对。那我们在煎的时候可以就是加个盖，这样它会熟成的比较快。那我们现在制作我们这边这个油醋，那我们用橄榄油跟我们的梅子粉。对，梅子粉。那其实我们也不太需要去做调味，因为梅子粉本身就是带了一点酸跟咸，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举两得。觉得梅子粉真的非常好用哦。甚至有人啊，把这个梅子粉加在吃西瓜的时候，他说西瓜不甜，加了梅子粉之后，你吃看看，很不一般的味道哦。还有人吃西瓜的时候沾酱油，你相信吗？没有遇过。没有遇过。哎呀，我看到的时候，我觉得不可思议啊，怎么沾酱油呢？他说，哎，你试试看看哦，哎，真的耶，沾了酱油之后的西瓜甜到不行啊，我不知道那是什么化学反应啊。所以说那个梅子粉啊很好用哈，我们不管比如说我们吃一些比较酸的水果的时候，也可以带一点梅子粉啊，做料理也可以撒一些。我觉得那个味道上，甚至在拌面的时候都可以拌一点梅子粉，因为梅子本身它就有杀菌消炎的作用哦。所以我们以前小时候的便当呢，都会呢。当然，以前小时候穷啊，也没什么啊。那梅子最便宜啊，为什么？整座梅子山呢都没有人采收啊，所以我们就会把这个梅子呢做成很咸很咸，然后放在便当盒里面啊。那当时没有冰箱嘛，大家想说厨娘你是几十岁了，怎么会没有冰箱？真的，我们乡下没有冰箱嘛，所以呢，我们这冰箱真的就是挖那个地窖啊，然后把它藏在底下。这个不是在讲童话哦，我是说，哎，我们在保存的时候所以说基本上来讲呢，我们只要放一颗梅子，我们的便当呢根本都不会就是酸掉。所以你看日本的这个铁路便当，它几乎都会摆一颗梅子，它的作用就是防止这个便当呢会腐坏掉。那我们今天用的话，这个蔬菜品质非常好，它是水根的蔬菜。是。对，所以其实我们不太需要去做清洗。那就是跟各位朋友就是分享一个心得，就是说我们有时候会拿我们的刀子来切我们的生菜，但是我不一定会在一天内就把它吃完。那你会发现说，隔天或者是过几个小时后，我的菜就变黑了，就氧化了。对，氧化，尤其是那个有刀切过的地方。我们这种刀本身带一点这个钢刀都带铁质。那如果你要切的话可以，但是你就要用这种陶瓷刀。对，那其实我觉得用手把它拨一拨就好了，因为这样子你在保存上也比较方便。你听到说，其实一拨，其实你用拨的方式去看看这个蔬菜的品质到底好不好。就是非常的，所以这个蔬菜是很人性化的，它不是只有蔬菜哦，它宁可选择呢被人类这个有温度的手啊把它折断，它也不希望你用利器呢把它一刀两断哦。对，没错。所以这个水根的生菜的话，本身就很脆了，所以其实我们也不太需要去泡冰水。对，没错。好，非常的环保啊，尤其夏天的时候，我们水的资源都很缺乏哦，所以我们呢少用水哦。对，那我们主要的话，这个煎只是我们要把它的表面跟它的猪油去煎出来。对，那我们等下会再下锅稍微去炒一下。
烧了。所以你这个要炒过的。这个稍微炒这样。我们就稍微大火把它炒一下，毕竟台湾人吃咸猪肉还是喜欢吃稍微脆一点，对，我们把它稍微炒一下就好。再加这个咸猪肉，我们会放我们的这个客家的名产这个鸡酱，最搭了哦，因为真的哦，我觉得甚至用鸡酱来沾那个水饺啊，我觉得也很好吃。我们家就还冰箱永远都有鸡酱，因为这个鸡酱本身带一点酸，那它可以去中和这个猪肉的这个比较腻口的部分，对。稍微拌一下，然后接下来把我们的这个油醋去稍微拌一下我们的沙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都会跟很多的朋友分享说，我们在做这个沙拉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一些油醋，不管你今天是油醋，还是说你是一些美乃滋的部分，我们都要记得说，不要把酱汁跟菜拌得太均匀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会发现说，如果你今天从吃第一口到最后一口，你的味道都是一样，那你非常容易就会腻口。对，但是如果说你吃起来每一口味道都不太一样，有咸、有淡、有酸，甚至有的地方没有。对，那其实这样这个沙拉才是耐吃的。哦，这个我又学到了。对，所以千万不要拌得太均匀。稍微拌一下就可以了。若有似无啦。对。哦，难怪有我。常常去吃一些那个顶级的那个餐厅的那个沙拉，我就想说，这是啥玩意儿啊？为什么这么舍不得给酱汁呢？多给一点多好，不然感觉好像牛在吃草一样。原来人家他们 chef 的心思啊是这么的细腻呢。希望呢你不要呢从头到尾呢，最后吃完了觉得被他感觉到非常的boring 啊，就觉得这道料理啊毫无特色，怎么从头吃到尾都一样啊？好，现在这个就是所谓的温的这个沙拉，对，没错。温沙拉就是上面的肉类呢，不再是我们以前这种一些生的东西了哈，都是经过煮的，而且还要有一点温度哦，还不是说我炒了之后，比如说像我们以前吃沙拉，我们这个虾子是冷的，现在没有哦。对。现在那个龙虾，你要是叫一个龙虾料理，沙拉哈，它龙虾是热的哦。然后这时候再撒上一些这个，我们台湾人吃芭乐都会配梅粉，对，那因为我们的酱汁其实已经有酸有咸，那我们带一点这个芭乐微微的甜，就是说这盘这沙拉的话会有非常多重的一个味道，让你在吃的时候也比较不容易腻口。好，来台湾的观众朋友呢，很多人说来台湾我要吃什么水果，好，这边有几道水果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在别的国家应该是不会吃到，就算吃到也不会像台湾这么好吃。第一名，爱文的这个芒果啊，我不是在替他们打广告，真的非常好吃。国外的芒果实在是，你要是吃过台湾的芒果，国外那个就不叫做芒果喽。再来呢，台湾有什么荔枝，也非常的特别啊。那再来就是我们的芭乐。这个芭乐呢，全世界我想最好吃的芭乐呢，就在台湾的水晶芭乐，非常好吃。所以台湾产芭乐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来台湾品尝我们的台湾芭乐。再来是全世界没有的水果，只有台湾有，那个水果叫什么？你知道吗？莲雾。对了，很可爱的名字叫做莲雾哦，莲花的莲。这个云雾的雾哦，雾气的雾哦，长得又可爱，而且还有粉红色的、深红色的，还有现在的黑金刚，还有现在的绿色像翡翠一样的。好，我的介绍结束了，是不是要跟农委会申请一个这个赞助了哈 ？OK， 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呢
我们的 Benny 真的非常年轻，非常有为哦。看起来其实就很好吃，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它教给我们一个很正确的知识，让我们去享受这个料理的时候，也知道说，哦，原来人家不是拌没有匀呐。对，这就是专业啦，就是让你从头到尾有不一样的这个滋味。对，没错。好，然后不会觉得说，哇，好腻哦，怎么从头到尾都是油油的、酸酸的，好。